大家好，这是老陈。前面呢，我聊过一期节目，我聊什么了呢？就是聊我们新移民到新的国家如何假尾巴做人，低调处事。说的主题好像是装孙子，你看我又忘词了。就是我们到海外的装孙子，那有的人本身身调就高，调门就高，他装不了孙子怎么办？那就别装孙子呗。那这一期呢，我们就说说在海外怎么样能高调行事。为什么这些人要高调行事呢？因为他本身是有调门，就是说他有政见，有自己的主意，他有惊天伟地之才，他能够运他的这个智慧啊，帮助加拿大在各方面，就社会发展方面做出贡献来。而这种锋芒，就这种才干，他也掩藏不住，他没法掩藏，他必须发挥出来，必须把个人价值给实现，同时又帮着实现这个全加拿大的价值或者全世界的价值。如果咱们华人当中出了这样的这种人杰吧，就是杰出人物，那也是我们全体华人之幸啊。也许在那960万平方公里的土地上，很多人不珍惜这样的人物，而在加拿大这片土地上，咱们呢是应该珍惜这样的人物。而如果你有这方面的才能，有这方面的抱负，你也不应该藏着掖着，就应该把它表现出来。这就是我今天想说这个主题。我也不想多阐述，就是你高调行事的必要性，我就说一些技术方面的问题。如果你有很大的政治抱负，你想在政治上有所作为，那你来移民加拿大之后你该怎么办？你如果想实现自己的政治抱负，首先你要竞选议员，或者是竞选一个城市的议员，或者呢你竞选一个省的议员，或者是国家的议员，就是三级政府的议员是不一样的。我们就先取一个中间的，就是说省级的嘛。假如说你想竞选咱们魁省的议员，你怎么样去做？首先你如果想容易一些，你不要住在这个人口稠密的地区，尤其不要住在蒙特利尔和魁北克城这两个大城市，因为这两个大城市里头人都想法比较多，你不太容易满足他们。你找一个稍微偏僻一点的小镇或者是农村，然后你去定居下来，你呢跟周围的人互动，就是经常的是谁家有葬礼了你去参加一下，谁家有喜事了你去参加一下。同时呢你也要去经常去教堂，因为教堂是一个经常大家会面的一个很好的一个场所。然后你就竞选那个地方的镇长啊或者是议员啊，给本地先办办事，把那个选区的所有人都认识。当然了，你要有语言能力肯定要有嘛，你要调门，你首先要会说话，还得会写，还得能搭建起来一个班子，然后你就获得那个选区的议员。获得那个选区的议员之后，你可能就不在那个选区待了，虽然是那个选区把你选出来的，你经常回去就行了，你在魁北克城长期在魁北克城待着。因为咱们魁省的首都就首府省会并不是蒙特利尔，而是魁北克城。然后你就在议会里头发挥自己的影响力，慢慢的就是从把你的眼光啊，从维护你的那个选区的那些选民的利益，转到维护这个全魁省你认为会支持你的那些人的利益当中去。当然你的基本牌是最重要的。你在魁省，就是在议会里头，在魁北克城里头，你表现的是维护你那个党的整体利益，而在你自己的选区里头才是你的个人利益，就是把个人利益跟整体利益要清楚地知道这些。这是一个套路。那另外一个套路就是，你呢不喜欢到郊区去，你不喜欢到农村去，那你喜欢在城市里头想发挥自己的政治才干，那怎么办呢？那也是有机会的。首先你先努力，你不要去买那个就是豪华豪宅吧，不要买那种独立屋，买那个独立屋对你的这种才干的锻炼是没有任何好处的，因为它没有物业委员会，你没有办法首先试探别人对这个民主啊，对选举啊，对一些社区事务啊，会有一些什么新的观点，有了冲突怎么解决。你呢就在城市里头或者城乡结合带，就像我这个社区省会社区，你买一套公寓，就是像国内的那种楼那样的，就是大家共用土地，然后呢共用一些基础设施，然后共用这个建筑物的外墙、地基或屋顶，以及建筑物里面的那种各种管线，就是水进水管、出水管，还有有时候甚至是中央空调，有很多的我都在不用说了吧。这个时候为了就协调，就是那么十几
或者小到十几户，多到几百户那样一栋大楼，整体业主的这个立场啊、想法呀、或者是利益啊，这时候呢，它就会出现一个类似政府议会的那样一个机构，叫做物业委员会。你呢就积极投身到这个委员会的管理跟运行当中去，就是进入它的决策机构。这个决策机构通常就跟地方选举是一样的，你要进行市政演说，你要先说一说你有什么样的背景，是不是有建筑方面的背景，或者是有公共管理方面的背景，然后你就努力去竞选成功。当然了，你如果想竞选成功，你先买一栋小的这公寓里头的一套，然后你可能比较容易竞选。像我啊，现在有一套这个公寓吧，那里头和我太太她就是物业管理委员会的副主席吧，就副总裁。那个地方很多人都因为都是义工嘛，大家都真的不是很厉害，很多时候都推推让让的，有些人不太愿意干，我们也一直推着，实在推不过去了才接过来。而你如果有政治抱负呢，你就先从那儿入手，先攒点经验，然后你再买一个大的物业，然后再攒点经验，然后你就基本上对这个民主有点感觉了。同时你还得读书，学一学政治学啊，学一学就是经济管理、市政管理各个方面的专业的知识。因为你要跟，虽然你是政治家，对你来说政治是你的专业，但是你要跟其他的专业人士要交流，你也不能啥都不懂，最起码人家给你解释的时候能够跟你交流下去。接下来你就加入一个党，你就加入，你如果想先从城市开始，你先加入这个城市的一个新的党，或者已经正在执政的党，然后你就在人家的指挥下，你参加一些党的活动，比方说是跟社区民众互动啦，接下来就是竞选了。你要获得党内的提名，党内提名也不是那么容易的，人家要确实觉得你能够为这个党争来利益，你确实能够有胜的这种希望，人家才能够提名你，不然那个提名就浪费了。这时候你呢，就是最好在你有物业的那个地方，你最起码有群众基础的那个地方，你就做那个选区的这个候选人。当然了，你就在进入这个党，在整体进入竞选之前，你要最起码要认识很多在你社区住的那些人。你怎么样通过什么渠道去认识呢？通过教会是一个途径，然后呢你在周围的这些小店，比方说小咖啡馆，或者是小便利店，或者是一些学校，当然你如果有孩子就更好了，你通过家长啊、家长会啊等等，你也能够认识很多人。就是你通过各种各样的活动，或者有时候你在牵头组织一些什么签名啊啥，比方这条路它速度平时限速是50公里，你呢就觉得这小孩比较多，你要求他限速30公里，然后你就到公园里头找人来签字，你就做各种各样的这样类似一些活动，混个脸熟。另外一个就是因为时代在进步，现在大家都在运社交媒体，社交媒体运的是非常非常的广泛的，每个地区每一个年龄的人群，他对各种各样的社交媒体的偏向也是不太一样。就我所在的这个社区沈黑人来说，很多的政客他都是通过 Facebook 群，就是脸书群来跟大家沟通。而您在进入政界，你就是要了解他们之前呢，你也要了解一下这个地方的大部分的人群，或者是细分的各个阶层、各个收入程度的这些人群，他们在运社交媒体的时候有些什么样的习惯，以便于您去做出一些选择跟一些侧重。政治方面你是要有抱负、要有才华、要有方案才行，不然你进入一个党派，你在讨论的时候你冒不出头来，你默默不语，半天打不出个屁来，你也就是等于这些功夫都白花了。这样呢，人家就开始提名你之后，下面的操作就跟物业管理委员会的操作有点像了。当然了，就是各种各样的演说，各种各样的辩论，以及各种各样的互动，到最后关头就看人家选民选不选你了。在这里头我顺便再提一下华人这个事情，族裔事情，在加拿大别的地方我就不说，美国、澳大利亚我没生活过，我就可能我也有我的判断，但是我就不说了。在加拿大呢，你打族裔牌经常会失败的，因为华人抱团是个伪概念。华人到这儿来，因为不同的阶级、不同的地域、跟不同的民族、不同的这种想法、教育程度，华人利益也是很不一样的。
租房子的人他的利益诉求是让房租给低一些，比较容易租房子，而做房东的，我们华人很多人都做房东嘛，希望是租金能高一些，而且甚至能够提前能够收上半年的房租了等等，这都是不一样的。所以呢，你就是千万不要想着你是打足一排，打足一排你肯定会失败的。关于这个就是华人在海外抱团这个弊端，以后我会专门做一期节目来给大家说。今天我们主要说的是在海外你怎么样实现自己的政治理想，怎么样高调行事。另外一个就是在特殊的时候，就这时的和平时期，如果特殊，如果发生了世界大战，像第二次世界大战期间那样的情况，那时候就是华人就是自保了。你呢，因为有政治这个理想，那个时候你就是坚决要站在正义的一方，就是民主啊、人权啊，你一定要把它声音叫得响响的。啊，不光光那时候，就是平时也是一样的。这个有抱负的朋友们呢，你们一定不要把自己的抱负、政治抱负啊，或者是政治才能给掩藏起来，尽量的把它表现出来、表达出来。就是我现在说的这两个路子吧，两个套路。一个呢是在郊区去，然后深耕，就跟咱们很多台湾的候选人到台南，去深耕一样的。咱们华人如果想政治上有所作为，你也不能够怕吃苦，不能够怕那个，就是跟底层人来接触，因为底层人他人多嘛，他的选票也相对来说比较容易争取。你也可以选择在城市里头。同样，就是在政治派别上，我觉得咱们华人还是应该靠向左派，不要靠向右派。你在右派里头获得成功的可能性非常非常小的，而在左派里面，你的机会是非常非常多的。好，谢谢，再见。